但是呢，其实在现在这个时刻上头，大家会说到底谁在国际上吃到甜头啊？为什么？因为呢，达沃斯论坛目前正在进行当中，这一届达沃斯论坛你会发现了中方真的是重兵压阵。好，原因是李强他亲自出马了，同时呢他还带了这个双位数就十几位的部长级的人物来到了现场。那这一次呢，其实他很明确的就是希望能够跟这一些外部的资金啊，或者是说这外部的企业来传达中方欢迎大家来投资，持续跟大家互动这样子的一个态度。而同时呢，他今天礼拜三他们公布了他们这个2023年的 GDP， 同样是有保五的。那另一个部分呢，是他李强特别提到经济增长呢还有保有 5.2 个百分点。换句话说，他认为疫后经济虽然很多人认为中方现在内部有一些他们自己内部循环等等的问题，但是呢，这持续势头比起其他世界上的国家，说实在的啦，还是比较强劲一些些。但是呢，另一个部分是什么？另一个部分是，发现了他也直接跟冯德莱恩会面，希望欧盟这边呢能够放宽一些技术性的出口限制。讲的当然就是，比如说阿斯摩尔这一些哦，原因是最近发现了中国这边大买阿斯摩尔这笔的一些机台，买的比台积电还要来得多。那在整场的这个他达沃斯论坛的行程里面，感觉李强跟很多人都见面了，但是没有跟布林肯见面。我想要请教一下哈，这个亮哥，您怎么样来看？第一，就是李强他这一次带了这么多人来，他到底希望传达些什么？当然，他现在跟瑞士，因为今年是建交75周年，所以也有蛮多的意义，也签了很多的这个合作的协议啦。但是另外呢，大家看到的是美中在所谓的经济论坛上面，有一种好像针锋相对，或者是有一种在互别苗头的感觉。不，因为达沃斯论坛就是企业界智库代表、政府官员都会去嘛。那李强带了10个部长，等于是让他们熟悉这些世界级的各国代表。那重点是瑞士啦啊。那因为你是总理嘛，实际上像你这个级别去达沃斯，就只有你跟马克宏。那个布林肯他只是一个外长啊，对不对？所以那级别跟李强当然不一样啊，所以你可以看到是瑞士的总理到停机坪接机耶，那我还弄了一个那个军乐的那个军乐室啊，那后来双方就签了很多嘛，包括我中国跟瑞士本来就有签 FTA， 对，因为瑞士它是永久中立国嘛。所以他就相对比较不受北约跟欧盟的限制啊，所以跟中国的合作就比较没有那么多的制约啦。那其实李强做这个动作，我觉得大概也意味着就是说，那个欧盟走欧盟那条路是不太容易走得通的啦，因为要共视觉嘛。27、28个国家你怎么弄啊？现在欧盟乱成一团。有亲美的力量，有亲俄罗斯的力量，对不对？那还有极右翼，所以他也不抱期望，就是说中欧投资协定有机会审啊。所以他们最近在做的都是双边，各个击破，可以这样理解吗？你也不要讲的那样了，就是说可能就双边啦，双边就用双边去推啦，那各国至少可以落实一些东西嘛。那最明显是法国嘛，对，那事实上肖兹也去过中国嘛，对不对？西班牙也去过，是荷兰也去过，那瑞士没有去嘛，所以他就来瑞士，因为瑞士也算欧洲重要国家啦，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就是对欧洲的重要的国家，欧陆啦啊，就是单边双边的一个一个都高峰都见过了，那接下来当然就看英国啦，因为英国苏纳克比较反中嘛，那最近他这个外长换了这个卡梅伦，我认为卡梅伦应该去访问中国了，因为他过去就是跟中国关系比较好的。不过你可以看到，就是我觉得这有点类似什么呢？就是这个在我们说上次就是李强，他就是负责经济的嘛，那他上次我记得是在博鳌论坛嘛，他的演讲。就中国就是这个全球的不确定的
全球的动荡的世界中、啊、中国可以提供确定性。是啊，我记得去年他有讲过这个话，嗯，那他就讲出四个确定嘛，啊，那我觉得他目前大概就是来欧洲继续来表达了，说你们不要看衰中国了，中国事实上是很确定的，嗯，那政府也即将做哪些事啊、嗯？那你 IMF 的估计，中国今年也有 4.6 啊？对，因为今年的经济真的不好，不是只有中国不好啊，嗯，像美国，我们估计去年是 2.2， 美国今年可能只有 1.4 啊，哇，差很多呢。是啊，那全球。嗯嗯、全球一般估计今年大概只有2点多，大概2.9啦，那去年有3点多、嗯啊、就是所以今年的经济是比去年还挑战。是，那欧洲本来就很不好嘛，嗯，欧洲大概有6个国家是负的、啊、所以李强来就是要来表达说其实中国经济还不错，嗯，那是大家发展的机会，所以呢我们也陆续在推出开放市场嘛，我想他都有讲到啦，什么进口博览会啦、供应链的博览会啦等等等啊，嗯，就是他是欢迎欧洲去投资的。是，那瑞士，因为瑞士在中国，因为他们交往很久了，嗯，我去查了一下资料，瑞士在中国的累计投资大概也有20几亿美元了，嗯，那项目很多啦，就是。因为瑞士很多都是中小企业嘛，是啊，它都是那个隐形冠军啊那种的啊、嗯，那很多都在中国有投资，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因为除了习近平之外嘛，其他都到了，就总国事访问了、啊，嗯，哦、啊，所以瑞士也是很看重啦，所以你就看到了，签了非常多的协议嘛，嗯，那因为瑞士本来就是比较主张自由开放的，所以。他也借这个舞台，还有达沃斯论坛的舞台，大概是讲同一件事啦，都在讲就是你们不要看衰中国的经济啦，啊，那你们不要把中国抹黑了，说好像中国越来越严格了，不对外改革了，开放了，你们的理解都是错的啦，啊，那事实上中国的经济还是乐观的，嗯，他只是不好意思讲说那美国才1.4啊，你怎么不去笑他，对不对？我这边还有 4.6 啊，对不对、嗯、那美国才 1.4， 你怎么不去说美国的经济有危机啊，嗯，对不对？他只是没像我这样讲话、嗯、其实我觉得时间点还蛮有趣的，因为是在周三，他们表定是周三17号的时候要公布这一些、嗯、统计局公布这些数字，但是他在早先就知道了，对，他在前一天他就赶紧，他先在面对这些外资这些企业的时候就直接先讲了，我们去年就是 5.2、嗯、所以我们其实是有达标的，对，我们是有在我们的预期的路程上面的，他其实想跟大家确定的就是这么一件事情、嗯、但是呢他有特别强调就这个歧视性贸易这件事情，你怎么样来看？这个跟冯德莱恩讲没有用，他快下台了，对，而且你跟欧盟讲没有用、啊、因为这个个别比如说那个阿斯麦尔那是荷兰嘛，那跟欧盟有什么关系？他承受压力也不来自欧盟、啊、是来自美国啊，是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这个坦白讲跟欧盟讲没有用、啊、嗯哼，因为你又不是跟欧盟要谈什么协议，所以那个只是说在这地方又见到你了，嗯，令人讨厌的人、啊、你又来了、啊、那因为他是欧盟执委主席嘛，那好歹还是要见个面，嗯，那还是当他的面提出类似对美国商务部长完全一样的话，嗯啊，不是啊，那个王文涛也在美国啊，是跟 Ramendo 讲的完全一样，用的语言完全一样，公版就对了，是啦，可是都没有用啦，嗯哼，我你跟 Ramendo 讲也没有用啦， Ramendo 也不会改啦、嗯、那更不要讲冯德莱恩，冯德莱恩根本不管这个啊。是，那你怎么预期就是在今年因为我看到的一些数字是说在今年年初一开始我们就发现了在艾斯摩尔这边其实中方这边是大买、嗯、而且呢他们是等于就是以这种最后抢货的那种方式来买，那大家呢也就发现去观察在月初的时候，我跟你讲不是这样啊、嗯、怎么样要怎么理解，因为艾斯麦尔啊，艾斯麦尔的订货到出货要18个月，对，所以你今年最近几个月看到的数字实际上是1年半前的订货啊，所以人家早就在准备了，超前部署了，超前部署，不是说我现在看到的是他们现在抢单，因为你现在看到的是
阿斯麦尔这边公布了数字，对，它的销量是，所以就表示出货了嘛。对，那这个订单是十八个月前，十八个月前，哎、欸，那个时候确实就已经知道美中关系是啊是啊，所以中国大陆事实上是做了很多准备啦。嗯，那他现在手上的 DUV 有1400台，对。所以坦白说了，就是阿斯麦尔你不要卖是不是？那我加减用是没什么问题的。嗯，那搞不好两年之后我就做出来了。嗯，那你自己不要这个订单，你自己看着办啦，就这样啊。那除了这个就 DUV 之外，其实呢，在这次的 CES 对大家也发现了哈，在这个 Las Vegas 这边的这个展，过往其实中方因为是电子消费展嘛，所以有非常非常多的大牌啊，什么华为什么都会来。但在今年，大家就发现大牌已经慢慢的先一部分的离开，然后呢，他们有一些厂商甚至是抱怨说自己被排到比较远的地方。我说的是中国大陆的厂商啦，所以其实，在美中这一块，是不是今年这依旧会是一个主旋律？不是啊 ，CES 在美国办的嘛？对，在美国，我讲的是在美国 ，Las Vegas 那边。美国又卖不动，是因为美国卖不动，不是？当然啦、啊，不是因为美中之间只是那么尴尬、啊。我跟你讲、啊，什么什么，我跟你讲，不好做生意。你要做代理商，对不对？进口商，对不对？對，你要负责维修呢。是。那你没有卖到一定的量，你培训这些人你也了解呢，是，对不对？对。那所以，比如说我随便讲嘛，谁敢去卖比亚迪？你怎么知道美国政府会怎样？嗯，那、啊、美国政府就会劝你，跟你讲说啊，你不要卖了，不要。他会跟你讲了，说不要了，不要了。他没有禁止哦，可是在美国就没有看到比亚迪啊。嗯，就是这样啊。嗯哼，那你去各州推，就会有人跟你讲，我不要让你设店，就是有这种力量嘛。嗯，华为也是啊。嗯，哦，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不要去幻想美国市场嘛，这样可能会比较自在一点啊。啊，你叫伊直接放弃啊？不，有一些特别的产品啊，比如说比亚迪啊。啊，比亚迪它从去年开始就在东京设旗舰店。嗯。那它要在日本设100家。嗯。那它卖的车就是中低端的车。因为那个时候他的豪车还没出来，是那个 U8 还没出来。嗯，哦、那比亚迪的那个中低端的车卖得很好啊。嗯，因为对日本人来讲好便宜啊，你知道他便宜到什么程度吗？嗯哼，他在大陆卖是卖8万人民币耶。哎、欸，8万人民币比台湾的 March 还便宜耶，是不是吗？是他的电动车呢。嗯，哦，那。他现在等于是全系列都出来了，是，啊，最近出了 U8， 定价109万人民币，嗯，那已经是高级车了嘛，对不对？啊，所以我觉得他也不急了，他也很忙啊。比亚迪刚订了一个7700个车位的汽车货轮，他要运到别的国家嘞，他第一艘刚做出来，嗯。就是以往来说，大家是要拜托的，要自己去租货柜啊什么，他现在自己来就对了，自己做了，自己来。好，那他中国的市场当然遥遥领先第一嘛。是。那等他出口的国家多了，嗯，所以我认为他不急了。我干嘛让美国的代理商这么痛苦？因为你还要负责维修呢，还有零组件的更换。那坦白讲，就是一大串供应链，嗯，就不是说单纯你代理进口什么卖完就这样就卖完了，不是这样啊，嗯，你是车子你是要负责维修的，是零组件供应的，那是一长条啊，是，所以那个是要有很大的资金投入的，嗯哼，所以我觉得他们像比亚迪跟华为应该没有去幻想美国市场。就是务实一点看，以刚刚这个亮哥一开始就告诉我们，今年甲辰年啊的推背图第41章是不是？啊，就是就这样起起伏伏，起起伏伏，前途未明的情况之下，卖熊熊这。我们讲的是两岸啊，你讲的是两岸啊，哦，这样中美也有这样起起伏伏吗？没有，因为推背图应该只推两岸吧？啊，推背图只推两岸，对不对？刘伯温只有看中国啊。哦，也对哦，啊，这样思考也是。不是刘伯温，我说错了，是吗？谁？是那个啦，
唐朝那两个啊、哦，唐朝哈、哦，那确实啊，刘伯温是烧饼，烧饼哦，来唐朝的推背图，到底现在这适不适用、嗯？美中关系有没有可能就真的是甲辰年？因为甲辰年我们讲的是看一个流年嘛，那流年有没有可能真的就是在这今年的这个世界版图上也是这样起伏？